树枝整个被风吹到东倒西歪，因为周六中午阳明山安部最大阵风达到十级，薛南诺进逼台湾，来势汹汹。台北市虽然不在陆警范围，但间歇性的风强雨骤加上山上的浓雾，也浇不醒游客专程上山吃好料的兴致。反正也是没事，大家不就是都已经今天也放假，礼拜六啊，应该我们不会吃到那么晚了。对，吃饱了之后就可以回去休息，然后好好在家里感受风雨。来到竹子湖，整排餐厅虽然都还有营业，不过路上其实空荡荡，游客也剩下零星几团。因为盆地的地形影响，外围环流都是瞬间强降雨，大约五分钟就会下完一波。当地业者表示，游客现在听到有台风就不会上山，生意几乎要归零。因为阳明山就是怕风啊，对啊，所以我们是比较不怕啦。对，是怕风，风来是对这个龙舍比较会伤害。这一次的台风我觉得还好。从三日的累计雨量来看，间歇降雨替安部带来339毫米的水量，还比陆警范围的太平山338毫米以及新北平林交控320毫米还要多。气象局提醒，大台北地区风雨会越来越明显。现在风雨越晚越强，文化大学头人坡这边。因为间歇降雨加上狂风，内行人都知道，除了戴上外套的帽子之外，真要撑伞也都有配备。文化大学平日风就很大，台风来学生大多都能应变，只是雨伞要顾好真的有点难。因为这风很大，你撑伞出来已经废寝了。可是还可以用啊，就是你要熟悉这个风，就挡着它那个风的话，其实还可以用。防强风你也可以直接穿雨衣。薛南诺威力持续增强中，周六晚上到周日上午最接近台湾。北台湾及中部山区除了降雨明显，沿海风浪大，陆地也要严防强阵风，最强可能来到12级，提醒民众要做好防台准备。 TVBS 新闻徐梦杰林立台报道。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